当雏鸟长到13到14天大的时候，研究人员会和成鸟一样，为它们套上脚环、抽血，并检查及测量它们的成长状况。之所以会选择这个时间来做这些事，主要的考量是为了雏鸟的安全。雏鸟如果太小，套上去的脚环可能会脱落，也比较容易伤到脚。而雏鸟如果比较大时，则可能迫使雏鸟提早离巢，雏鸟较容易摔伤。